如果人类获得了动物的超能力。小朋友们，今天是1年1度的动物超能力选拔大赛，我们选出了动物王国里一些有特殊能力的高手，一起来看看吧。一提到蜘蛛，我们就想起了蜘蛛网，仿佛每个蜘蛛都要织网，不织网就对不起蜘蛛家族。而今天我们介绍一种吐丝但不织网的蜘蛛——流星锤蜘蛛，它还有个特别的绰号——暗夜杀手。当夜幕降临后，流星锤蜘蛛便会开始自己的狩猎之旅了。它会分泌出一种特殊的蜘蛛丝，这种蜘蛛丝的末端有一个直径约为2.5毫米的丝球，外形看起来很像古代的一种武器——流星锤。这把武器也是流星锤蜘蛛名字的由来。既然是武器，就一定有它的厉害之处。这颗小丝球可以像香水一样释放出一种特别的香味儿，这种香味儿很像雌性飞蛾的性激素气味儿，它可以吸引雄性飞蛾的到来。为了让气味更好地散发出去，流星锤蜘蛛会用手不停地挥舞着这把流星锤，吸引雄性飞蛾的到来。此外，这把流星锤和胶水一样，粘性非常强，一旦飞蛾被粘上，就注定了被吃的命运。整个过程是不是很像人类在钓鱼？接下来出场的是生活在澳大利亚的浅海地区的涉水鱼，它有个特别的绰号——神射手。和一般鱼类不同，这位神射手特别爱吃虫子。等等，鱼吃虫子不是很正常吗？有什么神奇的呢？但它吃的是岸上的虫子哦。没错，涉水鱼最爱的食物是苍蝇、蚊虫、蜘蛛等陆地上的小昆虫。当发现它们时，涉水鱼便偷偷游进目标，像神射手一样，先瞄准目标，然后从口中喷出一股水柱，将昆虫打落水中吃了下去。当然，也有一些虫子掉到水里后还是能飞上来，这时候涉水鱼还有另外一个本领，它们可以跃出水面近30厘米，抓住猎物。最后出场的是生活在热带海洋的古虾，它长着一只巨型大螯，非常怪异。古虾有个特别的绰号——虾震天。当遇到猎物时，古虾会快速合上大螯，喷射出一道时速高达100千米每小时的水流，而这实际上就是一个空气炮，它会急速的膨胀至破裂，发出啪嗒的声音，并在这个过程中释放出强大的冲击波。这道冲击波足以震碎玻璃，并杀死1.8米内的小鱼小虾。好啦，小朋友，你觉得哪个最厉害呢？我觉得涉水鱼最厉害，远程攻击还那么准，无敌了。我觉得古虾最厉害，就像灭霸一样，打个响指，周围的敌人就全死了。这 AOE 太厉害了。我们可以想象下，如果我们的祖先拥有了这些动物的超能力，会是一番什么样的画面呢？这是我们的祖先阿德，他无意中获得了流星锤蜘蛛的超能力。有了这样的能力，遇到野兔时，它可以先从嘴里吐出一个散发着雌性野兔香味的橡胶球，之后自己躲在一棵树下，耐心地等待野兔的到来。只要野兔一碰到橡胶球，就会被粘住，再也逃不掉。守株待兔不再是梦。这是我们的祖先阿虎，他无意中获得了涉水鱼的超能力。有了这样的能力，遇到野鸽子时，他会先用嘴巴对准树上的野鸽子，然后猛射出一道水柱，把野鸽子打下来。远程攻击就是厉害。这是我们的祖先阿伟，如你所见，他获得了古虾的超能力。他会在夜晚偷偷地来到一群动物的身边，然后敲响巨大的手指，一阵电闪雷鸣，周围的动物全死了。一个响指够吃1年了。从这个幻想故事里，我们明白，武器越厉害，它对别人的伤害也会越严重。人类虽然没有超能力，但人类依靠自己的聪明才智，
创造出了一件又一件厉害的武器，从匕首、弓箭到火枪、大炮，再到坦克、导弹，最后到原子弹和氢弹，还有一些让全世界害怕的生物武器和化学武器。这些武器的存在让现代战争变得非常可怕，所以全世界都有一个共同的诉求：世界和平。